对劲呐，兄弟们！自从我来到这艘游轮之后，总感觉浑身发凉，一个人都没看到。更诡异的是，隔壁房间还时不时发出一些奇怪的动静。过去看看啥情况，也没有人，声音是从唱片机里面发出来的。赶紧关掉，这下安静了。等一下，这怎么能有救命的声音？难不成这是一台录音机？那也就是说，刚才发出的那些声音，正是这艘船上之前发生的事情啊。那看来此地不宜久留，就刚才那录音机的动静，那说不定还得把我自己的安起来，赶紧跑再说吧。哎，这啥情况？难不成跳的方式不对？得，这下真要给自己搭进去了。算了，来都来了，大不了今天拼个你死我活。刚什么声音过去了？有病吧你！这录音机吓我一跳，不管它了，先想办法离开这儿再说。哎，这录音机还能听懂我说的话？先跟着，说不定他知道咋离开船呢。这些工具现在都这么智能了吗？还能自动归位？啥意思啊？不对劲呢，为啥他们都在让我救他？会遇到埋伏，溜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看样子这些工具的求救多半是跟灵魂有关系。刚刚他好像就是从这墙上穿下去，可问题是我要咋下去呢？哎，这啥情况？好家伙，原来那些有自我意识的工具都是船员，他们的灵魂都被束缚在了工具里，无法逃离，而身体全部都留在了这里。救我！好，束缚了这么多幽灵，现在变得这么大，是我一发火箭炮。会，兄弟们，没办法，不管我拿什么攻击它都没有用。哎，等一下，既然那些工具里的灵魂都是有自己身体的，那这个幽灵会不会也有自己的本体？咱先回去找找。问题是这么多人躺在这儿，哪个才是呢？不管了，一个一个试吧。终于让我逮到了，直接给你来个冰火两重天。去世。OK， 怪也收拾了，接下来就等船员灵魂回归他们身体。啥情况？幽灵都解决了，咋还没恢复？还是说真正束缚他们的灵魂根本就不是那只幽灵？